宝子们，小说后续大结局来喽！小叔子结婚，婆婆打上了我3金的主意。她说这段时间金价高，买来不划算，要我把3金拿给小叔子结婚用。我拒绝了她，她却不到黄河不死心，直接趁我出差偷了我的首饰盒子。而小叔子结婚当天，我婆婆被弟媳妇当众扇了一巴掌。我这才知道，我舍不得戴的3金是金包银。小说正文开始啦！一大清早，婆婆马红梅就来到我家，笑盈盈地抓着我的胳膊，一脸殷切和讨好。小小啊，妈跟你商量的事，你想的怎么样了？我还没睡醒，又急着去上班，一时间没反应过来，什么事？就前几天我跟你说的3金的事啊。伟豪马上就要结婚了，说好了把你的3金借过去应急，你放心，结完婚之后我肯定会还给你的。我正在洗脸的手顿住了，没好气地看了他一眼。他正在我的房间里翻找，丝毫没有心虚和害怕。上周末的时候，马红梅拎了一袋子韭菜来我家，嬉皮笑脸地说要和我商量事，还不准我生气。我还以为是什么事呢，没想到他是想要把5年前我结婚时周家买给我的3金拿给小叔子周伟豪结婚用。我当时就把这件事推回去了，他立马改口说自己是开玩笑的。没想到今天突然来，还在我的卧室里乱翻，试图自己找到就拿走去用。这么荒谬的话，也就他能张开这个口了。我走上前去，抓住他的手，妈，这天底下哪有把3金收回去给儿媳妇用的道理？你就不怕事情败露，让别人笑话咱们家吗？他瞥了我一眼，拼了命的把手抽出去，你这孩子怎么这么不懂事呢？现在金价1克多贵啊，1000多1克。我们当年娶你进门的时候，早就把家里的积蓄全花完了。按道理说，伟豪结婚就得你们负责，要不是你们把他的那份花了，我们现在怎么可能连3金都舍不得买？马红梅今天是铁了心要把我的3金抢走，我们都吵起来了，她居然还在翻我的首饰盒。看着她这副强词夺理的样子，我气不打一处来。你自己生了2个儿子养活不起，不要把矛盾转嫁到我们身上。当年我跟周家豪结婚的时候，我彩礼只是象征性收了3万块，结完婚就带回来了，婚房首付也是我们2家1人1半出的，周家豪那部分也大都是他自己攒的钱，你根本就没出多少。大家都说普通人结婚千万别嫁有2兄弟的家庭，多数公婆都是喜欢偏心小儿子的。原本我还不相信呢，但真正看见的时候，那真是不得不信了。我跟周家豪结婚的时候，公婆2个几乎什么都没出。小儿子要结婚了，他以周伟豪工作不稳定为由，怕他以后付不起房贷，就算是借钱也罢，非要给他在高新区那边买了套全款的新房。就连我们家也被迫给了11万应急。原本对借钱只给他弟弟结婚这件事情我已经很不满了，马红梅还非要得寸进尺，把我的3金借过去给周伟豪结婚用，这跟肉包子打狗有什么区别？谁都知道是一场有借无还的交易。做好饭的周家豪关掉抽油烟机后，听到我们吵架，连忙拉着他妈走了。小小，你先去吃饭，我跟我妈说。周家豪对我很好，结婚后我们平时也不怎么跟他爸妈来往，每次周家有点事都是他去解决为主。所以说我对婆婆马红梅并不是特别了解，以为这件事会随着周家豪的介入而了结，却没想到我出差回来之后，发现房间里仿佛有人翻找过什么的痕迹。我问了下周家豪，他说他确实翻过东西，前段时间搞退税的时候需要填银行卡，所以动了下卡包。他的话让我打消了疑虑，我也是脑袋短路，忘掉了马红梅对3金的虎视眈眈。直到周伟豪结婚前1天，我们作为男方家属，为了方便提前回到了周家。那天晚上，马红梅对我一直躲躲闪闪的，我的心里升起了不好的预感。本打算回去检查下我的3金到底在不在，却因为我不会开车，来回不方便，还是放弃了。晚上，我偷偷问了周家豪，你说你妈到底有没有把我的3金拿走并递结婚用？周家豪要我把心放回肚子里，你就放心吧，这几天他也没来咱们家呀，而且我给他5万块钱，让他去给小黎买新的，别打你3金的主意。我气得拧了他一把，你疯了呀？怎么又给他5万？我们当年结婚的时候孤立无援，周家也还有孩子要养，连3万块的忙都没帮到。现在周伟豪结婚，我们做哥嫂的都给了16万了。这几年经济形势不好，我们2个都是普通的工薪阶层，赚点钱不容易，我心疼死了都快。周家豪劝了我几句，要我放宽心，至少你的3金保卫战咱是保护好了对吧？别难过了老婆，大不了多加点班，多参与点项目，把这些钱赚回来。结婚这天，所有人都起得特别早，我不喜欢人太多的场合，便一直沉默地跟在角落。又想起了5年前我和周家豪结婚的场景，有对比就有伤害，这才能更加切身体会到公婆的偏心。5年前，我想穿婚纱都被骂了，婆婆说我败家，我的心里越发堵得慌。心情不好的我，并未对结婚现场细细打量，直到到了酒店，婚礼进行曲响起的时候，大堂内所有的光线都集中在新娘子身上，我这才看见她脖子上戴着的黄金项链，好像似曾相识，是一个黄金项圈，带着铃铛的款式。我的心一下子就悬在了半空，这个跟我的3金一模一样。我连忙去看她手上的镯子，果不其然，镯子也是和我的一样。因为当时我怕镯子磨损，亲自在上面缠了红绳。我怎么可能不认识我的东西？我立刻向马红梅看去，当她对上我满是质问的眼神时，立刻闪躲了起来，脸上的假笑都快挂不住了。我绞着手指，纠结要不要现在就去把这件事情拆穿。但这毕竟是李萌和周伟豪的结婚现场，作为一个正常人，我还是不想毁掉别人的婚礼。就在我忍气吞声，想等明天再说的时候，突然麦克风传来一阵刺耳的声响，所有人都不约而同地朝台上看去。新娘李萌当着众人的面冲到马红梅面前，狠狠地甩了她一巴掌。你说你们没钱，我李萌陪嫁50万外加一套公寓，1辆30万红旗，就连今天婚宴的钱都是我们李家出的。你他妈给我送金包银，金还是纱金？李萌是举着话筒说的，声音传遍了整个大厅，在场的所有人都看好戏的望向台上。
只有我如坠冰窟，就像是被人当头打了一棒。我珍藏了这么久的3金，居然是假的吗？我一直觉得这些都是形式，钱财乃身外之物，只要能过好日子，就算钱少一点也无所谓。所以在结婚的时候，我已经尽可能做到了什么都不要。3万的彩礼，我结婚当天就发了一半给周家豪，要他和我一起使用。而且当时结婚金价也不算高，才300多块。手镯、项链和戒指加在一起只有20多克，加上工费都不到1万块。可就在现在，我才知道，这居然是金包银，还是纱金做的。那这被我心心念念珍藏了5年的3金，只怕真正价值连500都没有。我竟然嫁到这种斤斤计较，连这种大事都能弄虚作假的家庭，我真是又急又气，气得说不出话来。周家豪知情吗？我一把抓住想要上台去稳住局面的他。周家豪，3金是这金包银的这件事，你知情吗？我现在都乱成一锅粥了，有什么事等回去再说。他匆匆抛下一句，老婆你信我，我也是才知道的，便想跑上台去。可惜李家人早就有所准备，把他拦在下面。他只能站在台下干着急，有话好好说，今天是大喜的日子，你们别这样。公公周达不善言辞，脸皮还薄，在台上站不住，只跟鹌鹑一样趁乱往台下躲去。整个场面已经乱成一锅粥了，人都是爱看热闹的。因为马红梅的性子，很多亲戚其实都和周家面和心不和，很多人巴不得在这里多看一会儿热闹呢。人群中时不时会传出几句拱火的声音，欺负人家小姑娘还不让说了，在3金这种事情上动手脚，真的让人看不起。娶不起媳妇就不娶啊，闹着出真不嫌丢人。周伟豪也真不是东西，我看他妈手上戴的那2个大金镯子是新买的吧？他前2天不是还发朋友圈炫耀了，上面还有老庙黄金的发票呢。我的视线随着马红梅拼命往袖子里塞的动作看去，那明晃晃的满天星大金镯子，没个10万块可拿不下来。她一个从来没上过班的全职妇女，哪来的钱？可别是周家豪前前后后给的那16万买的。我是真的被气笑了。李萌倒是个敢爱敢恨的女人，谁在台上替马红梅说情，她就扇谁巴掌。她已经和周伟豪打起来了，边打边骂，把周家见不得人的心思全部扬了出来。我告诉你们，我李萌可不是好欺负的。你们家装没钱，说在高新区新买的房子是租的，只写了马红梅和周伟豪的名字，装婚前财产。你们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把我送给你的很多礼物全部都在闲鱼卖掉了，足足赚了小10万。你还偷了我买的包，把我的真包偷走，让我背假货。偏偏你最贱的就是你们家用婚前财产把我防得死死的，却惦记着我那点嫁妆，你居然要我把房子和车子都记在你名下才肯娶我。周伟豪气急了，跟他扭打在一起。早知道你这个死女人心机这么深沉，我就听我妈的不娶你了。他想动手，却被赶来的李家人扯到了旁边。李家这次显然是有备而来，就是要让周家在一众亲朋好友里落个没脸的。见周伟豪被打，马红梅护子心切，口不择言的骂道：“你个二手货，别人不要的破鞋，我能让我儿子能娶你，你不敢接我儿子就算了，还闹这么一出，让我们周家颜面扫地，你个烂货！”李萌冲上去就甩了周伟豪2个巴掌：“你有病吗？这种事你都跟你妈说，你自己有多干净，你还好意思说我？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上次我联系不上你，其实是你假装出差，其实你是叫小姐被抓了。你妈要是处能生出你这么个货色吗？狗东西，能拿这种事攻击女人，你也真是够贱的。你们母子俩也是真的够贱的，上梁不正下梁歪，也不知道天天在背后都说些什么见不得人的东西。”马红梅冲了过来：“你既然这么看不上我们周家，为什么还要跟我儿子结婚？我告诉你，只要你现在乖乖的跟我们道歉，把婚礼举行下去，我还能既往不咎，当这件事没发生过。事到如今，你还不明白吗？我来参加这次婚礼，就是为了趁你们家亲朋好友都在的时候，让所有人都看看你们全家人的真面目。”李萌突然话锋一转，直勾勾地盯着我：“嫂子，你在这个家待的时间比我久，我劝你好好查查你的老公，可别受到了跟我一样的屈辱。况且你嫁进来时间长，只怕是受的气会比我还多。”他的眼神诚恳，看起来是真的心疼我。我就这点不好，太容易共情了。刚刚他说这些的时候，我的心里一直在发紧。周家豪跟他们才是一家人，人品什么的肯定都是混进一个大染缸滚过一遭的，出淤泥而不染的终归是少数。我真怕在我不知道的角落，我也被人这么狠狠算计和编排。我攥紧了手心，这次我也要闹个翻天覆地。我站上了台，从司仪手里拿走了另一个话筒。司仪纯吃瓜，甚至还贴心的帮我拍了拍，确认话筒扩音效果一切正常。我是周家豪的老婆，周家的大儿媳妇，趁此机会，我也想让大家认识认识我婆婆的真面目。马红梅是个很虚荣的人，平时最是注重名声，在朋友圈发自己吃银耳羹的照片，假装是燕窝，把黑梨糕当作东阿阿胶炫耀。周家豪在公司小有成就，当上了项目组长，他在外面吹嘘自己儿子是大老板。我知道他现在肯定很生气，所以想让他更生气一些。林小小，你敢跟李萌一起针对我，我就让我儿子跟你离婚。死到临头了，他居然还用离婚这件事情威胁我。我直接把话筒调到最大声，你看我敢不敢？李萌今天佩戴的这对3金是我婆婆托我的。此话一出，全场更是一片哗然。我的天哪，居然还有这种事！怎么还偷儿媳妇的东西？怪不得他上次来我家做客，我的那对金耳钉就不见了，我还以为是我粗心呢。现在想想，我家里也是进了贼了。马红梅就是爱这些小便宜，20年前借了我1000块，一直都没还过，后面直接就不认账了。见大家这样说他，马红梅气得眼睛都红了。你们少污蔑我，我家里有的是钱，我就是不想给外人花，怎么了？谁稀罕你们那3瓜2枣的？谁爱偷你的烂耳钉？你们这些穷亲戚，平时个个不如我就算了，现在看我被儿媳妇欺负了，也不知道同仇敌忾上来帮我，还帮起外人说话了。到时候我会挨个跟你们算账的。眼看局面已经无法控制了，周家豪只能冲我使眼色：“小小别这样，这件事情到此为止行吗？
赶紧让这场闹剧结束吧，你别跟着胡闹。我看着他笑了笑，我能理解你作为马红梅儿子想帮他的心理，但你也理解下我这个被他欺负过可怜媳的心理吧。我对着话筒大声说道，我婆婆马红梅平日里极度偏心小儿子，总让周家豪出钱给小儿子用，在我家小偷小摸，把我们家的东西拿给小儿子用就算了，这次居然还想要我的3金给小儿子结婚，我拒绝他2次，他就做贼偷走了。我们结婚的时候，马红梅1毛钱没出，周伟豪要结婚了，他却给小儿子全款买了新房，我本都不想计较这些事了，却没想到他会偷我3金。只说这一件事情，周家亲戚只会觉得有好戏看。但是今天我的目的不止于此，我还想让他们反目成仇，结下梁子。我把能叫得上号的亲戚挨个点了一遍，将之前马红梅在家里乱说过的话全部抖落了出去。李松叔，马红梅说你孙子掉喷泉水池里是他干的，他骗你孙子里面能捞金鱼，没想到你孙子那么蠢，居然真的信了。刘梦妮姐姐，你公务员公示期被人举报是我婆婆干的，周伟豪考了3年没考过，你1次就过了，他太嫉妒了。三姑妈，之前你的电车总是车胎没气，其实是我婆婆扎的，她就是生气你年纪大了还能一把过驾照，而她自己考了2年都没考过。大姨，你新房为什么总臭臭的？是因为我婆婆嫉妒你家又买新房了，偷偷趁你不注意，把过期牛奶倒进了你们家拖把里，所以你们家再怎么收拾都是臭臭的。小姨，我姨夫外面有人的事也是我婆婆一手促成的，那个女人是她跳广场舞的好姐妹，那女人看上我姨夫之后，一直都是我婆婆帮忙牵线的。伯伯，你儿子的前女友是我婆婆挑拨是非分手的，我婆婆说你儿子嫖娼。马红梅喜欢做坏事，还憋不住喜欢说出来。我虽然跟他关系一般，但他会告诉周家豪。周家豪偶尔的吐槽几句，倒成了我今日搅浑这汤水的利器。一时间，场面越发的不可控制，已经有亲戚在撕扯马红梅的头发了。周家兄弟连忙上去帮忙，却被卷入人群，也挨了不少拳。李萌见状，拉过我的手，跟我走。和李萌来到化妆间后，他一边卸妆，一边问我日后的打算。恕我直言，虽然马红梅总偏心周伟豪，但是周家豪是个孝顺的。今天这事儿还真说不清楚，他会不会把你也给记恨上。说实话，李萌说的这一点我也想过，但我还是去做了。既然做了，我就不会后悔。马红梅是什么样的人，他这个做了30多年亲儿子的人，肯定比我们这些外人要清楚得多。他要是为了他妈妈跟我闹，我一定会奉陪到底的。我跟周家豪结婚5年了，也受了5年的气。周家豪的大学学费、研究生学费都是他自己贷款的，结婚快2年才把那些助学贷款还完。在此之前，我们都是租房子住的，当时为了省钱还贷款、攒首付，我们买包泡面都得沾馒头吃。马红梅一直带着周达在我们面前装穷，还逼着我们给周伟豪出大学学费、生活费。他当时念的可是3万6一年的民办，别的我都不说了，他要是装一辈子也好。谁成想周伟豪要结婚了，马红梅一下子就能拿出来190万，在高新区给他买房，这不纯纯把我当傻子吗？我越说越生气，委屈劲也上来了。平时我也不是喜欢在后面说别人的人，但马红梅做事确实是太过分了。都说不能嫁2兄弟的家庭，我也算是见识到了，偏心是避免不了的，妄图忍受只会积压怨气，日复一日将会更难排解所受到的委屈。能做的就是让父母再也不敢偏心下去，及时止损。李萌卸下新娘装扮，原本我不打算说的，但刚刚觉得你的脾气秉性和我还是有些类似，我自己从这家泥潭里爬了出来，也想拉你一把试试。他的话成功让我的心里咯噔了一下，该不会是我想的那个样子吧？周家豪对所有的一切都是知情的。我跟周伟豪在一起之后，他经常对我说家里的事。其实周家豪的工资很高，他告诉你1个月8000，其实他能赚4万，剩下的都瞒着你。你也上班，你应该知道很多单位他会给2个卡，把工资分别发到2张卡里，剩下的那3万多，他都把钱存在马红梅那，估计是为了防你吧。只可惜马红梅把那些钱都用在周伟豪身上了。听到这些，我的脑袋瞬间一片空白了。我一直以为我们2个工资差不多，这些年我们一起咬着牙过日子，钱都是一分一分省出来的。为了省钱还房贷车贷，我每天早上天不亮就起来，为我们做中午的便当，1份外卖少说20-30，自己带饭，食材最多10来块钱。家里的洗衣机坏了3次了，每次我都舍不得换新的，总是找人修修，继续勉强用着。日子最紧巴的时候，我连给自己买褪黑素都舍不得买，每天晚上都睡不着觉，就那样硬生生睁着眼到天明。他背地里给他妈送钱就算了，当着我面也送了不少，而我的那些嫁妆也早就在这日复一日的婚后生活里全部贴了进来。我嫁过来是给他们一家当提款机来了吗？见我气得不轻，李萌连忙递了杯水给我，要我顺顺气，别生气了，你还是想想下一步要怎么办吧。我向他道谢后，踩着虚浮的步子走了出去。回去的路上，我下意识坐上了公交，在司机师傅一个刹车，我差点摔倒在地时，我突然顿悟了，如果我一个人1个月赚8000，哪怕租一个全市最好的楼盘里的2居室，1个月最多也才4000块钱，我还有4000块可以生活，照样很滋润。至少现在我就不为了省那20-30块钱的打车费，选择转3次的公交车。我跟周家豪结婚这5年，1个月房贷是3600，我本来想让他用公积金还，他说他公积金高，等老了拿出来将会是一大笔，就当存养老钱了。我信了，我公司不交公积金，我们只能用工资去还。车贷是5600，是他非要装逼买的豪车，80多万的宝马。他说买了这样的车，以后去我们公司门口接我下班的时候，我面子里子就全都有了。可是我们买好这辆车后，他又以车太贵，保养费出不起，把车租给了他的朋友去开了。如今想来，这个朋友肯定也是周伟豪。以前我想着我们工资并不多，只能说手头没那么紧张而已，勉强能够存点。
我们市虽然是个很普通的西北3线小城市，但消费高。趁现在没有孩子，多攒一点是一点。可每次我们有点钱了，周家豪的家里就会各种出事。这些年我们攒到的钱，很多都被他拿去贴补周家用了。而我父母健康，没有兄弟姐妹，没那么多花钱的地方。加上每次我和周家人有矛盾，周家豪都是帮着我的。可谁成想，他对我所做的一切都是表面功夫。他看起来对我处处袒护，帮着我处理婆媳矛盾。其实呢，我不是恨他赚的钱多，却不花在我身上，我是恨他把我瞒在鼓里，算计我的工资和嫁妆。我都没管他们家要彩礼。结婚这5年，我倒贴了不少钱了。他是在用我贴补他一家，对我毫无真诚可言。我就这么被他蒙骗了5年。无论如何，我都是咽不下这口气的。回去的路上，我想了很多。这个婚，我是必须要离的。至于那些瞒着我贴补出去的钱，我也必须拿回来。看着手机上那些周家豪发来的消息，我都装没看见，一律不回复。周家豪很晚才回到家，他进来后故意噼里哐啷吵已经睡着的我。我知道他的用意，始终闭着眼装睡。半晌后，他憋不住了，直接进卧室来把我拍醒。林小小，你醒醒，别睡了，你先起来，我有话跟你说。我了眼手机上的时间，已经是凌晨2点了。他又发什么疯？有什么事不能明天说？明天还得去上班，没空跟你闹。他明显是带着气，冲着我来发火。你这话说的，就像我不上班一样。今天我发给你的消息，你为什么一个都不回？家里发生了那么大的事，你都能睡得着。你在现场的时候，为什么要把我妈的事全部在那些亲戚面前乱说？我告诉你，是因为我信任你，你是胳膊肘朝外拐啊。他这么一说，我是新仇旧恨一起上来了。本来就心情不好，他这么一闹，我的心情更不好了。困死了，懒得跟他吵。我直接撂下一句，你要是觉得亏，那就离婚吧。周家豪被这么一对，火气更大了。离婚？你什么时候也学会把离婚挂嘴上了？我是真的不想理他，直接翻了个身，继续去睡。见我这样，周家豪虽然生气，但也无可奈何，爆了几句粗口就跑去隔壁睡了。律师告诉我，必须找到他的收入的证据，才能以夫妻共同财产的相关法律起诉追回那些钱。于是我回到家里翻找卡包。周家豪一直有收纳的习惯，他会把自己的所有存款、银行卡和票据放在卡包里。这么多年我也没有看过他的卡包里面都放了些什么，今天还是第一次打开。只是我刚打开，心情就瞬间低到了谷底。他居然存的全是欠条。在结婚后的第2天，他就向他父母借了50万，上面明确的写了用途，用于夫妻共同生活。我翻了一下，零零星星的欠条数额加起来，他居然欠了他父母120万，把这些欠条全部藏了起来，准备下次回去周家看看，他们那边有没有另一份的欠条。如果有的话，我就全部偷过来给他烧了。只要没有证据，我就不怕他们。为了以毒攻毒，我请了一下午假，去了我爸妈那边。我爸今年还没到60岁，还没有退休。我妈退休了2年，在小区楼下开了家便利店。因为我的到来，他们都放下了手中的工作，请了假，关了店。我把事情的来龙去脉告诉他们后，我爸气得不行，当时就想去找周家豪算账。我和我妈好说歹说才拦了下来。你们先听听我的计划，爸妈，我很需要你们的帮助，我跟你妈肯定永远站你这边。魔法对魔法，我先给他们写了200万的欠条，把日期提前了4年，伪装成早些年借过钱的假象。我查过法律，如果我完全不知情周家豪的欠款，是有几率不用还他的欠款的。况且这些年我有还房贷车贷的流水，月月都是我的工资卡去支付的。我爸妈这边的欠款能证明是用在我和周家豪身上的。当晚，我趁周家豪睡着，打开了他的手机，对着他的微信坦白了我的欠款，而后在他的对话框里删掉了这些记录。至于他真正的工资流水，我已经托人帮我介绍了他们公司的财务，和财务刘丽混熟后，他知道了我和周家豪是夫妻，还一直羡慕我，你跟你老公感情真好，你每天都给他做便当，我们公司的人都好羡慕他，工资又高，老婆又好，过得可真都是神仙日子。我故意装作不知情的样子，哪里高了？他工资不是1个月8000块吗？房贷车贷加起来，我们2个的日子也很紧巴。刘丽愣住了，半晌后，这才露出一言难尽的表情。不能吧？他真给你这么说的？我点点头，这种话我也不可能骗你啊。周家豪对我挺好的，自从结婚之后，工资卡一直都在我这让我拿着。刘丽呢喃着，不能啊，你肯定是被骗了。姐，你知道什么叫大数据吗？咱们是就那么几个顶尖的公司，他是985毕业的，在我们公司业务算是高手了，还不算他去接私活的那些钱。他在我们公司1个月底薪都3万5了，稍微加点班，算上全勤什么的，早就上了4万了。姐，你真的不是骗我的吗？他不是都开的宝马车，他咋可能没钱呢？那宝马据说很贵的。见他不信，我拿出了工资卡和一些聊天记录，力图证明自己的话不可能吧？我老公真是这么说的，1个月8000。刘丽越来越生气，临分别的时候，他一直念叨着要给我证明他说的都是真的。我握着录音笔，看着他远去的背影，有些歉疚。第2天一大早，我刚到公司，刘丽就把周家豪这几年的工资条全发给我了。姐，你肯定是被这个狗男人给骗了。我昨天晚上回去很仔细的想了一下，一个男的能把工资瞒着你，自己剩下那么多钱，他肯定是在外面有人了。但是我在公司还没发现他跟谁关系不对劲，你最好查查他手机，看看他是不是外面有人了。我一边装作难以置信的样子，扬言好好查查，一边联系律师准备法院的起诉状，证据收集的差不多了，是时候该翻脸了。这些天，我和周家豪一直在冷战，他不理我，我也不理他。我停缴了房贷车贷，也忘了告诉他，直到他收到了银行催缴的电话，他这才知道我已经2个月没有交贷款了。他气呼呼的回来，
对着正在泡脚的我就是一通输出，你为什么不交贷款？你是想让银行把房子跟车子都收回去是吗？我斜睨了他一眼，家里哪有钱？他没好气的瞪着我，怎么没有了？我的工资卡不都是在你那吗？你吃钱啊？一个月16000都不够你花吗？我笑了，一个月16000，车贷房贷加起来9200，这都快1万了吧？剩下6000块钱，我们两个生活，除去交通费、水电费，各种送礼的钱，你还得吃吃喝喝、穿衣服穿鞋，一个月剩下几个钱？我剩下来的钱全部都被你贴补周家了，我真是没想到，伏地魔也是不分男女。你都快把这个家掏空了，我一块钱一块钱的省出来，你几万块几万块的给你家里拿，把别人都当傻子吗？既然要离婚了，我先跟他吵起架，给他打预防针吧。反正我已经对他积怨已久了。这2个月和他冷战，我发现小说后续在知乎看哦，小说后续在知乎看哦。